好，继续呢，镜头回到国内哦，为了帮忙照顾孙子跟孙女的阿公阿嬷，也能够获得政府给的托育补助。行政院呢，现在决定要扩大托育的补助范围，包括了帮忙照顾孙子女的阿公阿嬷，或者是邻居等等这些无照保姆，只要受训取得结业证书，未来照顾0到2岁以下的婴幼儿，每个月就可以获得2000块钱的托育补助。周日上午天气晴朗，爷爷奶奶带着外孙女到公园里溜滑梯，2岁小女生爬上爬下，爷爷一路跟着细心呵护。一听到将来只要接受课程训练，取得保姆结业证书，政府每个月就会补助2000元，受训意愿相当高。要我照顾的时候就会去上，那这每个月可以补助2000块啊、哦？那当然不小补，因为在面临这个更专业的一个教导之下，奶奶爷爷应该有很多的收获。根据统计，目前无照保姆以及爷爷奶奶在家带孙的人数约有12000多人。为了提升专业托育品质，行政院日前核定扩大保姆托育费用补助计划，受训对象只要是年满20岁以上，非幼保科系毕业，接受126个小时保姆专业核心课程训练，就可以领有结业证书。孩子的爸妈，他的所得在这个收入哈，在我们报税的时候是未达20%的。就这几个条件。由于保姆费依地区不同，收费也不一样。目前都会区保姆费每个月15000元到18000元，乡间地区约12000到12200元。这项计划开办后，未来将0到2岁以下婴幼儿交给领有结业证书的邻居或爷爷奶奶类型的保姆，每个月就可以获得2000元的托育补助费用。内政部儿童局表示，近期将尽速发文给县市政府，预计7月就可以开办，初期将有7000到9000人受惠。记者陈小青、陈信龙台北报道。